证学得会的。保证学得会的大厨菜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料理一二三要教的是蔬菜命疙瘩。今天来做的是羹汤，用一点点的油、蒜头、辣椒，对了，香菇。是不是有一股香菇？哎，不要跑，我们现在把它慢慢的把爆香。这里我们用一点姜丝、胡萝卜、笋丝。少许的辣豆瓣，然后接下来我们的鸡高汤，这个其实这一道非常非常的健康啊，满满的蔬菜以及丰富的纤维质，就让它去煮一下吧。好，来这里面疙瘩，这中间面粉，冷水手洗干净，慢慢的揉一下，要揉到什么程度呢？要揉到叫三光，不粘手，不粘锅，表面金光而非疏光。好，来这里加一点点的沙拉油，因为啊我们要增加韧度、筋度，还有一个东西很重要，我们要抑制它面粉的味道啊，以及呢提升它的面粉的香气出来。盐吧，哦，来盐吧少许，然后会有一点喘是正常的哦，所以说来这个叫三光，不粘手，不粘锅，表面金光。那来我们直接把它塑形，这里用一点点手粉，它不会粘到一起，他们很讨厌都会粘在一起。感情好，感情好，看我的节目一定好啊，很多人就写信给我说看我的一二三呢，然后他就结婚了。哎，他就回家就是不断的练习什么呢，做菜，他老公爱死他，他说哇这么厉害，不赶快娶回去真的是太可惜了，太可惜。如果是真的话，那我们接下来还会为大家服务什么呢？作业资料，我们都包套的啦。我这个呢，因为它本身没有太多的手粉，所以说我直接割进来。那假设你很多的手粉，你就是要另外再穿烫。要煮多久呢？大概煮三分钟就可以了。来喝一下。哇，这笋子真的太甜了。一点点白胡椒粉，然后我们的香油、盐巴一点点，很重要的乌醋，是不是乌醋啊？哎，是是是是是，吓死宝宝了。最后呢，我们再加一点点的香菜，我们的蔬菜面疙瘩，保证学得会的大厨菜，献给大家。今天料理学会了吗？那没有关系，如果没有学会或者是想要学新的料理，麻烦你留言，那我们呢会帮你想一下，下一次有机会再示范给大家看。